股份有限公司感谢状，我们请廖副总上台接受我们满满的感谢。感谢和光工业股份有限公司长期赞助本校暑期以及学期间社团与客服活动，造福所有的瑞甘学子，请校长为我们致赠感谢状。好，各位家长、各位老师、各位小朋友，我们特别邀请我们和光的廖副总来瑞甘替小朋友加油。那为什么请廖副总来呢？因为各位小朋友，我们的社团还有我们夏日乐学的一些活动经费都是由和光来赞助，所以小朋友，我们请你们大声的说谢谢和光。谢谢和光。总帮我们讲几句话。谢谢校长、主任、会长、里长，在场的各位嘉宾以及家长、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晚安，大家好，晚安。很难得哦，今天顶着一个凛冽的一个寒风细雨哦，不过我刚初来乍到哦，就感受到满场的一个热情，好、哦，非常非常的一个热情，而且刚刚看了几段的一个表演了、哦，都看得出来。哦，不管是各位同学，我相信背后指导老师啊，也花了很多的时间来做这个准备，非常非常的用心，表演的非常非常的棒。那我在这边请代表我们公司徐总经理非常荣幸啊，有这个机会，因为我们是瑞芳工业区的厂商，那在这个地方落地生根，在这个地方成长，那也可以受到很多在地的人士的一个协助。那我们公司才有这么一点点小小的一个成就，那未来如果有任何的一个机会能够让我们公司来尽一点绵薄，这将会是我们非常非常大的一个荣幸。谢谢大家，谢谢各位，谢谢。好，谢谢廖副总，我们现在就请吴主任。好，这是感谢状，然后另外有一份一起来好，这边一起一起。好，我们也准备一个和光有爱的一个大爱心的台灯送给和光。接着颁发图书志工与图书搬迁志工感谢状。我们有请苏凡燕先生、王舒雅女士、江正成先生、唐丽珊女士、齐齐。